提起元朝这个疆域辽阔的朝代，就不得不提到成吉思汗。许多人对他的认知也许还停留在毛泽东的《沁园春·雪》中那句一代天骄，成吉思汗只是弯弓射大雕。实际上，这位优秀的政治家、军事家戎马一生，打下了历史上面积最大的蒙古帝国版图，开创了多项世界纪录。成吉思汗的辉煌事迹甚至远扬海外，成为欧美人眼中人类历史上最成功的基因传播者，吸引了无数崇拜者。在他天生精湛的作战技术指挥下，一草一木化身金戈铁马，自北而下势如破竹，几乎横扫整个欧亚大陆。然而在公元1360年元帝国覆灭后，这个庞大的家族却很快销声匿迹，从此消失于历史之中，再也无人能寻。2004年，四川省乐山市同兴乡余家湾村中有20多户人家一同公开发声，称自己是成吉思汗的后代，曾改名换姓，各自逃命，600年后靠一首诗团聚在四川。可为何当年的北方族人居住到南方巴蜀之地，又为何突然改姓为余呢？当记者在三上门探寻真相时，一位名叫余海奎的老人站了出来，向人们揭开了一个埋藏百年之久的悠远故事。放弃戎马生涯，被迫向南逃亡。时间追溯回成吉思汗驰骋沙场的时代，为了扩大家族的力量，成吉思汗的妻妾众多，仅留下姓名的就有6个儿子、40多个孙子。于海奎老人口中的祖先，正是成吉思汗的重孙铁木建。铁木建官拜上卿，功勋显著，曾被元顺帝亲封为西平王。在他的言传身教之下，孩子们从小就接受良好的教育，肩负延续家族荣耀的使命。在这样优渥的环境下，他的9个儿子都高中进士，唯一的女儿也嫁给了一位中举的才子，造就了9子10进士的佳话。到元朝末年，政治局势风雨飘摇，各地起义暴动事件频发，铁木建受命常年领兵征战。受蒙古族天生擅长骑射的影响，再加上习得一手好兵法，铁木建几乎屡战屡胜，其名号令敌军闻风丧胆。然而木秀于林，风必摧之，当时朝中小人当道，结党营私之风盛行。有人忌惮铁木建的实力，欲除之而后快，便3番2次的巧言进谏。元顺帝昏庸无道，听信了奸佞谗言，认为铁木建趁着战乱壮大家族势力，暗中鼓动当时的民间自卫组织红巾军，欲一举谋权篡位。随着尔虞我诈之事愈演愈烈，平日里交好的朋友们三五结群的离去，铁木建这才察觉到问题的严重性，开始苦思冥想研究对策。为避免招来杀身之祸，他决定亲自上朝面圣，请求告老还乡。低调离开元大都后，铁木建率领家族众人浩浩荡荡地朝西南方向行进。可惜年数已高的他劳于苦苦奔波，加之担惊受怕，思虑过重，在逃亡中途就不幸离世。忍痛作别亲人，从此隐姓埋名。缺少了主心骨的力量，一大家族的人顿时乱了阵脚。有人提议即刻原路返回，投靠铁木建生前的同僚门下，也有人提出继续向西南前进，逃得越远越好。众口难调，一时间族内争论不断，整支队伍停滞在泸州凤锦桥处，进退两难。后来族人统一按照辈分排序，由长者优先发言。考虑到队伍庞大，且妇孺老少占据绝大部分，集体行动极容易暴露行踪，大家最终决定兵分多路，各自逃散。可家族的血缘纽带不能就此斩断，为了避免以后失去联系，他们一致将姓氏改为余，有着杀不尽斩不绝还有余的寓意。除此之外，他们还在分离前特地即兴做了一首长诗。本是元朝宰相家，红巾作乱入西亚，庐阳岸上分携手，凤锦桥头插柳杈，否太是天还是命，悲伤似我又似他，识人识别归何处，散事犹如浪卷沙，余子更无3两姓，一家分作万千家。这首诗由铁木建的九儿一女每人做一句诗拼凑而得，假以时日他们再次重逢，就将它作为专属暗号。一切安排妥当后，族人们便匆匆收拾行囊，朝不同方向各自寻找安家之地。
于海奎老人的祖辈正是当年的其中几位族人，离开了大部队，他们逃到四川乐山的一个不起眼的小村落，并在这里扎根为家，起名于家村，从此隐姓埋名，过起了朴素平凡的生活。为了让后人记住祖辈的故事，他们还亲手编撰了于氏族谱，一代一代的流传下去。我祖源流派甚长，童家骨肉脉难忘。于海奎常常将这句话挂在嘴边，他从小就听家中长辈讲述祖先的故事，几十年过去依旧耳熟能详。于家村其他20多户人家也同他一样，每个人都谨记着祖辈的经历，家家户户至今都各自保留着一本族谱。自元朝覆灭后，明朝取而代之，重建大一统天下，成吉思汗不再是被人们奉若神明的存在，他的名字甚至成为当时的敏感词汇。眼看社会环境如此动荡，族人们只得继续隐瞒真实身份，等待和平年代的到来，这样一晃就是几百年。提到思亲之苦，于海奎感叹不已，诗作好后，诗人便各自分散，没想到这一别就是几百年不曾相见。每逢佳节团聚之时，村里的人们尤为思念远方的亲人，渴望着有朝一日能实现族人团聚。迎来和平年代，尝试刊报寻亲。实际上，自1949年建国以后，于家湾就有族人尝试过寻找亲人。当时社会秩序逐渐稳定，还确立了开放包容的民族政策，成吉思汗的辉煌历史成就被重新提起，曾经的黄金家族终于不必再苟活一世。于是他们在报纸上刊登寻人启事，文案内容引用了那首长诗的其中一句，本是元朝宰相家，并问这是何人所作。然而这份寻人启事如石沉大海一般，没有收到任何回应。600年的时间早已使物是人非，不断消磨着血缘联系，岂能是一朝一夕足以修复的？意识到这个问题后，于家湾的族人开始思考各种各样的解决方法。他们向更加权威化、大众化的报刊提出请求，范围也不再局限于四川地域内，逐步扩大到全国各地。功夫不负有心人，在他们的不懈努力下，终于收到了第一封回信，紧接着很快迎来了第二封、第三封。数不清的温暖从不同地区汇聚而来，其中有慰问与鼓励他们继续坚持下去的好心人，也有十分喜爱诗词的文学爱好者。然而最令人惊喜的是，有人真的答对了暗号。血浓于水的感情从不曾消失，他们终于找到了同源异乡的亲人。渐渐的，越来越多的成吉思汗后裔循着线索慕名前往于家湾，长达600年的骨肉分离终于在今朝得以团聚。天南海北的距离都化为乌有，族人们一同在祖先成吉思汗的画像前饮酒祭奠，设宴庆祝，诉说着只属于他们之间的故事。在四川于家湾这一僻静的巴蜀之地，曾经的黄金家族终于找到了归宿。亲人互相奔赴，百年鸿沟愈合。说到寻亲记号，当初祖辈留下的不仅有十句长诗，还有一份于氏族谱。在于家湾村中，于氏族谱以手抄、木刻等不同版本留存着，为了探寻更多的细节，不少后人着手研究的。伴随着走访调查，记者采访到一位名叫于元富的后人，他表示自己很小的时候就涉猎族谱，只可惜原来的族谱因故丢失大半，现在手中珍藏的也仅是其中一小部分。30多年里，于元富走遍了贵州、重庆等周边地区，甚至还曾去过内蒙古做进一步的调查研究，逐渐揭开了覆盖600年之久的面纱。这部家谱编写于清朝年间，里面详细记录了关于成吉思汗从骑兵后到后代人经营元朝，再到如何逃亡到西南地区的这段历史。其中所记载的历史轶事、祖训族规、服饰礼仪等，对研究原始及历史变迁有重要价值。这段百年秘史逐渐浮出水面后，吸引了不少专家人士的密切关注。乐山师范学院长期从事地方史研究的杨炳坤教授表示，元朝靠武力征服天下，统治基础并不牢固。为了巩固统治，蒙古贵族分散驻扎各地。元末明初时，元朝统治者败得很匆忙，不可能撤回蒙古草原，
必然在全国各地留下蒙古贵族后裔。至于于氏族谱，还需要详细查看并参考有关史籍，才能证明它的真实性。2003年，四川省铁杆余姓蒙研会筹备组经四川省民族研究会、四川省历史学会批准，于2003年3月27日在宜宾市召开明清时期西南地区蒙古族历史和文化学术研讨会。于氏家族各支系也派代表参加此次会议，并提供了各种于氏族谱的版本、祖先的墓志铭等重要历史物证作为研究载体。经专家探究证明，相关物证的确具备历史真实性，于家湾村民都是成吉思汗的后裔。得到身份认同后，于家湾的人们格外欣慰，我们一定会好好保留族谱，家族的传统不能丢掉。定期祭奠先祖，弘扬传统文化。近年来，随着成吉思汗后裔留存于世的消息传播开来，全国各地有越来越多的子孙后代相继站了出来，奔赴于家湾与曾经的骨肉亲人团聚。时隔百年，他们的生活习俗大多已被汉人同化，唯有从性格里的豪迈刚烈上似乎还能捕捉到一丝蒙古人的影子。如今他们在努力保留过去的风俗痕迹，例如不再过中秋节，在重要节日穿蒙古服装出门等，身份证上的民族一栏也纷纷从汉族改成蒙古族。现在每逢清明时节，后裔们都会一同去为祖先上坟，并举办祭祀圣祖仪式。2022年4月4日，成吉思汗后裔铁杆于第五届清明祭祖大会在崇州举行。来自雅安、大邑等地的数百名于氏族人聚集在崇州群安村于花龙门子的于氏祠堂，按照礼制习俗上香、奏族歌、鸣炮、鞠躬。据村支书于江涛介绍，群安村如今有 60% 的人姓于，都是成吉思汗铁木真的后裔。于江涛自己是第33代传人，而最小的孩子已经是第35代了。在当地政府的扶持下，于家湾村发展势头日趋转好，全村总户数上涨为843户，共2580人，其中党员有50人，还成立了18个村民小组。曾经这个仅有20余户人家的小村庄，已摇身一变成为人尽皆知的世外桃源，不仅民风淳朴，风景也同样宜人。不少游客不远千里赶来，与村民们一同饮酒吃肉，感受热情奔放的蒙古传统文化。600年前，因形势所迫，他们不得已改名换姓，各奔东西，仅靠一首诗维系着寻亲的希望。如今，他们终于实现了祖祖辈辈的团圆梦，离不开包容的文化环境与稳定的社会背景。来日方长，历史的遗留问题总会得到解决，相信未来会有更多的亲人能够重新聚首，将家族文化完好地延续下去。